白芍、当归跟川芎，这四个加起来就叫四物汤。然后四君子汤加四物汤就是八珍汤。OK。好，然后这是我们的防灌器，这是玻璃罐，然后这是针灸的针、陶针、管针跟梅花针。梅花针就是那个里面很多刺的那个黑色的，然后这是我们的艾灸，用艾叶做的艾条。什么是用艾叶做什么？就我们针灸嘛，一个是针，就反正就是针，灸就是用烟的方式去熏，用热感，就用传热的方式去治疗疾病。说是电针，电针呢，它就是用电的方式去传达在那个针上面，让你那种传导的感觉，就传电的感觉，就可以加强那疗效，给那些比较病情比较严重的病人，就可能它针感没有这么强，有可能用这个可以加到它的那个感应，可以达到更好的达到效果，治疗效果。什么公孙啊、太白啊，我这边有个隐白、心尖、太冲、第五会足灵气，这也就是我们所谓的针灸的穴位啊。是有玻璃罐嘛，里面那个是主罐，然后现在有一个更方便的叫气罐，是放气的，那个没有这样危险，可是效果就没有玻璃罐要好。然后我们针灸的针。脉诊就是我们把脉的时候会垫着一个东西在病人手上面，那我们好吧。把脉的话是把这里的劳动脉，这样吗？嗯，对。然后我们还有那个血压计，里面有些病人可能我们需要量血压，我们才可以知道他适不适合针灸。因为如果高血压的话，我们针灸还有一定的风险。然后如果有糖尿病这些的话，就是它的凝血机制啊，没有这么好的话，很容易就是针刺而来，它的血一直流会停，这样子会危害到病人，所以我们要把他们血压，然后做一些检查。